近年来，中华古朴诗词正在海内外迎来复兴。在民族或西洋乐器的伴奏下，以古调今声演唱的中华古朴诗词，意外地引发了听众跨越时间、地域、民族的热爱与共鸣。作为中国传统音乐的核心，古朴诗词蕴含了怎样的中华文化特质？今天又可如何以歌为媒，让世界更加了解中国？为此，东西问栏目专访了上海音乐学院研究员杨赛，对此进行解读。杨赛表示，中华古朴诗词自上古以来，至于清代，传承数千年，虽多经劫难，文脉乐韵却保留到今天。中国的音乐啊，这是它的起源啊，可能比文字还要早得多。音乐包括乐舞和乐歌，乐舞的留存的时间呢，比乐歌要早，因为那时候人们还不会说话。乐歌代替乐舞呢，它有一个条件，这个条件就是文字获得很好的这个发明，并且文字要构成一个比较完整的表达的体系，是到周代的时候才能够集大成的用文字可以表达大部分的内容，就是各种情感和各种事物，所以周代开始就用乐歌代替了乐舞。杨赛透露，约有1000余首诗词的曲谱流传至今，演唱古朴诗词好比以工笔描画诗意。工尺谱标明调体，中分句读，左列平仄，右列工尺，非常明确地记载了音高和节奏。而角色、性格、音色、音强、徐疾、虚实、即时空，则要根据词意来选择，以准确生动地传递内涵，知识极高的音乐艺术。工尺谱的唱名主要有10个，分别是和、四、一、上、尺、宫、凡、六、五、乙，分别可以唱作哆、来、咪、发、嗦、拉、西。像这个刘勇的八声甘州，你看对潇湘暮雨雨洒江天。杨赛表示，古朴诗词是中国人文传统的重要载体和人文精神的集中体现，也是世界音乐宝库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像绘画一样，它深深地蕴含着中国传统文化的密码。诗词啊，它是引领了中国的审美的。蔡元培先生在1927年进入上海音乐学院的时候就讲，一个方面我们是要引进西方的音乐，另外方面我们是整理中国的音乐，那么两个方面合起来就变成现代音乐。杨赛认为，如今古朴诗词要传承和发扬，必须唱普通话，用现代乐器，借助现代传播平台，一是保留古代汉语的平仄，以体现词的切分音，形成断联。由于古今汉语的词义并没有发生变化，普通话更便于行腔润腔。二是由于很难找到古代乐器，我们用现代民族乐器和西洋乐器来伴奏。2018年、2019年啊，10多次应邀到美国、加拿大，这个泰国、法国进行了表演，表演呢也获得了很极大的成功。那么很多欧美的音乐家、欧美的这个音乐学院的院长们，还有一些其他的同行们，啊，也非常带着像欣赏文物一样的来欣赏我们的音乐会，来听我们的讲解。我觉得，这样的话，就是我们的演员自己本身呢，他也觉得他不仅仅只是在歌唱，他要把一个更中国的东西带到世界去交流。